不敌强劲的风势，位在花莲秀林和平村台九线144.9公里处的监视镜头，直接被吹到镜头朝地。台风凯米24号出陆后，夹带的强风豪雨，全台各地的监视镜头也严阵以待。但同样在花莲秀林的和平村，由于雨势太大，就算这个镜头没有被吹歪，台九线附近其他监视器画面上全部只能看到雾茫茫的一片，连一台车都看不见。另外再来看到首当其冲的苏澳新火车站附近的即时影像，分隔岛中央的路树也被强风吹到不停摇晃。随着时间越晚，风势雨势只会更加强烈，民众尽量避免出门，透过各地的监视镜头来掌握凯米风雨带来的最新灾情。东新闻综合报道。